Hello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飘雪。今天已经昨天晚上我们已经到我舅舅家了嘛，然后昨天晚上因为到这边已经天黑了，我也就没跟大家拍。现在带大家看看我们这山东这边的老家的房子。他们这边的房子大部分都以这种平房为主，就是这种平的一层的，没有楼房，就是平屋，都是平房。我也几十年都没来了，我现在带大家拍，就是一路，我现在准备中午去我二舅家吃饭，这个是我小舅舅家，然后准备去我二舅家吃饭，然后就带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他们这边的村庄哈是什么样子的，然后他们这边还睡炕，等一会儿跟大家拍一下他们这边的炕是什么样子。昨天晚上本来说让我睡炕的，我怕太热，所以没睡，我睡的床。羊，这乡下不多的是。啊，那放羊了，出去了这羊。还不着地子，着地子谁呀？着地木。羊妹妹。嘿，嘿，出放羊了。嘿。啊！哈哈，燕姐。燕姐。燕姐。嗯。我都不认了，我从头都认了。从头都认了，哎呦，这一群。哇，好大啊！我都上俺那吃饭啊！啊，我你朋友啊？你的朋友啥样子？哈哈哈哈哈！哎，快吃干，快吃干！哎呦，抓开了！哈哈哈哈哈！走大路啊，走小路啊，走小路上山，走大路上山。走大路，你不说的？走小路，小路好走吗？这路也好走啊，大路是听你啊。大路远，我们就走小路啊。走。得搬砖了，还得上路上那。那往这走嘛，那就。那就上东，正东再上那。好，那走吧，那我们走了。那我来拿着了。不要了，哎呦，都是羊屎，别踩了。好臭啊！哎呀嘞，都是哦，都是羊妹妹的大便哦。看这一路全都是。你往旁边点走就踩不到了。走，你看这个梧桐花，你看了？啊？舅舅，嗯，都是叫舅舅多啊。你不一样的呀，你叫的挺少的。看看他们的房子都是这样的，平房哈。看看人家这韭菜种的多漂亮，绿油油的，跟麦子一样。大蒜，看大蒜也很好。大蒜怎么这个时候长呢？这个大蒜不是应该是八秋天的时候收的？嗯，这水井里面在抽水呀，你看这里面是水井啊，这水井还很清呢，它现在水井都封住了，看不到啊，只在这里头啊，这个裂头啊，他就用这机器抽啊，那水井看不到了，水井都看不到了，水井都封起来了，看不到啊，看不到，就一根管你还看到了，就一根管撑上了，哦，它在下面，以前水井不都这样露住的，就是它是这样，嗯，这个是自来水，很干净哦。这个是自来水。哦，那个自来水。
看看我舅舅家他们吃饭，他用这种小桌子、矮桌子，你们没见过吧？我小的时候，我小的时候，那这个桌子应该是放在炕上的，不是？看看今天中午我们吃的菜哈、啊，这个是我从福建带来的那个小笋、小花笋，那个是凉拌黄瓜，还有凉拌皮蛋。这个你们认识这是什么吗？虫子。这个是蛹子，炒芹菜，它、啊、不是芹菜，这是香菜哦，香菜杆子哦。八大盘啊，2、4、6，2、4、6、8，九个了，嗯，什么？还有一个汤呢。这个是我炒的五花肉，这是我炒的笋，我炒了两个，然后我妹妹炒了两个。那这我舅舅煎的鱼，你看我们四个人都上，这我舅母炒的菜，一人炒一碗。